树上的红苹果砸下来砸中我。说 one two three， 问青春珍贵，那就干杯。那些炙热的梦，听我指挥。哎呦，老板您来了。不早。老板，对不起啊，我们先开始吧。没事儿，你们玩你们的。啊，哎，让开点，让开点。快去，快！唱你的，唱你的。哎呀，坐那儿干嘛？夹紧我，夹紧我！快点！哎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那个，老板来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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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个，老板好了。顾总不愿意唱，大家就别勉强了。夏小年啊，你是第一次来跟我们唱歌吧？要不你先来一个吧。对呀，小娘，你先唱一首，带个头，打个样。那个，我们还没听过你唱歌呢。凯哥，我不会唱歌。哎呀，你不唱那就看看。没事，我帮你点。那行，好，我给大家唱一首啊。不过我有点跑调。哎，这就对了，谁唱歌不跑调啊？对不对？哎呀，我们也不是专业歌手。啊，就这首吧，就这首可以啊。好。我不由自主的有一点点小快乐，我不由自主的有一点点小忐忑。地球因为你转动，地球为你就这下彻底尴尬。彩虹掩埋黑白的颜色。我不由自主的有一点点小快乐，我不由自主的有一点点小忐忑。地球因为你转动，地球这就是就传说中的没了。英雄救美吧？快录下来！太帅了，赶紧的。树上的红苹果砸下来砸中我。牛顿智力之说，在爱上你之后灵验了，爱神的钱很多。这首歌原唱是原唱。这个就是原唱吧？我算是知道什么是强中资、强中手了。从数据上来看，全世界走音的人很少，没想到咱们公司就有2个。哎，这说什么呢？顾总好不容易融入到我们这儿来，咱们得支棱起来呀！啊，对吧？咱们得嗨起来呀！对，来！